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这场议程。那接下来的主题是搭上 Streamlit 特快车游牧星光城市，由苏义豪讲者所主讲，请大家和我一起欢迎我们的讲者。OK，谢谢主持人的介绍。各位会众好，我是苏一豪，我本身是天文研究背景出身，然后现在从事资料分析和网站开发的接案工作。今天的讲题呢，主要源自于我在工作上遇到的一个痛点。我在开发资料分析演算法的过程中，为了降低跟专案经理的沟通障碍，想要寻找一个可以快速验证阶段性结果，然后并且可以方便沟通的工具，然后我发现 Streamlit 它可以解决我的痛点。什么是 Streamlit 呢？我用它官方提供的 cheat sheet 来，讲解它的功能。像画面上是官方提供的 cheat sheet，Streamlit 本身是一个 Python 套件，你可以用 pip install 安装它。它主要是可以，让人家很快的去制作、开发用来呈现资料的网页 app。比如说，如果你 import Streamlit 的话，你可以用 st.dataframe 跟 st.table 在网页上呈现 pandas dataframe，而它Streamlit 也跟多个资料视觉化的 Python 套件有整合，比如说去年 PyCon 有位讲者提到的Plotly，这个 Plotly，此外，它 Streamlit 有提供多个网页常见的小元件，让人使用者可以快速的筛选资料，比如说下拉式选单，然后按钮，然后日期选择器等等。然后制作完Streamlit 的点拍档之后，你可以用 Streamlit 的 run，你的点拍档，它就可以在 local 端去开启一个你制作好的网页。顺道一提，这个现在这个网页它就是用 Streamlit 的，可以在网址上看到一个 app 点 py。OK，然后 Streamlit 的，你建开发好 Streamlit 的 app 的话，它官方有提供一个服务 Streamlit Cloud，在画面上，倒退一下，在画面上你可以看影片。只要简单输入你 GitHub 的一些相关栏位资讯之后，它就可以很快速的将你的 App 发布到网络上，并分享在网页。OK，然后此外，Streamlit 它官方提供了多个他人提开发的App，比如说令我惊艳的是，它有一个叫重力波的相关的 App。他现在无法看，然后我简单一下讲解一下，就是它是在这 App 上呈现不同的重力波源的观测资料以及分析结果。如这个小图示来看，它的横轴是它的这个重力波源的时间观测时间，然后纵轴是它的频率，然后就是表示这个重力波源它的频率随着时间而变化。然后我去年刚好在 PyCon 是分享重力波的资料分析，然后所以这个 app 让我为之惊讶，因为这个 app 让我想要开发属于自己的天文的 app。OK，我第一个开发的 app 叫做太阳系外行星仪表板，这个 app 呢是从用来呈现 NASA 太阳系外行星资料库的资料，然后把它视觉化。什么是太阳系外行星呢？这边有提供 Wiki 连结。太阳系外行星，简称系外行星，它是指位于太阳系外、不绕行太阳公转的行星。然后在这个 App 的上面，这张图呢，我用行星，目前有人类有发现4000多个系外行星，这些行星它绕行它母恒星的轨道周期，
以及它的行星质量去做图。然后在 Streamlit 的这个App 呢，我可以切换上图要呈现的纵轴，这边就变成是以行星半径来呈现。然后左侧这个横杆呢，可以调整说去筛选在某一年份所发现的系外行星。而下方这个圆饼图呢，是来呈现各种发现系外行星的方法占比，比如说最大占比的一个叫零日法。我这边有提供 wiki 连结解说零日法是什么样的方法。不过呢，当我把这 app 拿给我的同事看的时候，他们觉得这 app 呈现的资讯太过于专业，不太适合当作中学生的天文教育的教材。因此我用同一个资料源 NASA 太阳系外行星资料库的资料源去开发另外一个 app。这个改版的 app 叫做硅图太阳系外行星篇。这个 app 呢，我加入了一点游戏化的元素。这个游戏化的构想是源自于我在2019年的 PyCon 的演讲主题缩短与星的距离。这个 app 的情境呢，是使用者位于你目前位于离人类所发现的离地球最远的系外行星，这颗系外行星出发，然后游戏的目的呢，是你要去调整步伐，随机漫步，然后要最终要离地球越来越近。这边的步伐有提供各种天文常见的单位，比如说光年，就是光一年的光走一年的距离，然后再来是一个叫天文单位，就是地球到太阳的平均距离，还有公里，这些单位去切换你的步伐，然后按前进。在下方的这个用 Plotlet 做出来的图呢，可以呈现你的轨迹，所以它就会点出不同的系外行星的点。然后调整的步伐，然后这边就可以看出它在这个三度空间你前进的系外行星的分布。OK， 然后最终是会到离地球最近的系外行星。OK， 大家各位会众可以玩玩看。那这些 App 呢，可以用来作为什么样的教育呢？第一点，它可以借由学生借由跟这些 App 的互动，它可以引发兴趣，学习天文知识。比如说，它可以知道了解何谓太阳系外行星，还有说常用的用来描述星体距离的长度单位有哪些。再来，它可以去探索 NASA 系外行星资料库网站还有哪些资料，然后他更可以去问还有哪些发现太阳系外行星的方法。再来第二点，这个 app 提供了一个可以从天文相关实例去学习 Python 程式的撰写，然后比如说用 AstroQuery 去取得系外行星资料，用 Pandas 过滤资料，用 Plotly 去呈现互动式图表。我这边提供了Jupyter Notebook 教材。现在画面上是我把这些包含 App 跟Jupyter Notebook 都放在开源在一个 GitHub Repository 里面。然后这边这个 Notebook 可以让学生学者从借由 AstroQuery 套件去下载 NASA 系外行星的资料库的资料。然后AstroQuery 是我去年应该是两三年前在 PyCon 介绍的一个 Python 套件，它可以去截取各种天文望远镜的资料，然后这边附上程式码，然后就可以截取出这边这些系外行星的名字啊、距离等等。
然后下方也提供用Pyplexity 的去画出刚刚呈现的 3D 图。再来最后就是这个模板可以提供给教师自行改造开发教材。然后接下来我想要利用这些 App 利用 Streamly 做什么呢？我想要用商拍去和 Streamly 做结合，去开发跟太阳观测资料相关的天文教育 App。 上拍是专门去一个上拍是一个 Python 套件，专门去截取跟分析太阳观测资料的一个套件。然后再来我会到天文年会以及中央大学，我的母校中央大学天文所去演讲，推广这些 App 并需求合作机会，比如说开教室的工作坊以及天文相关的 Python 课程。当然就是也欢迎更多人可以加入这个 Python 在天文领域的应用的 FB 社团。这个社团源自于我跟几位天文所的学长学弟学妹学姐们去组成的 Python 讨论会，但现在开放给各个人可以对 Python 在天文领域应用有兴趣的人，欢迎加入。 OK， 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各位。好，谢谢易豪所带的这样精彩的演讲。那接下来我们会进入到 Q&A 的时间。好，那目前我们好像还没有会众有想要询问的问题。那我这边有一个问题想要来询问易豪。就是通常这些中小学生他们在就是可能看到这样的天文学之后，他们会想要就是会想要往什么样更深入的方向，就是他们看到这样的模型可能很有趣，他们可能可以再往什么样的方向去做更深入的研究。比如说他对于比如说刚刚有个 app 就是有解说到不同的星体的距离的常用天文的单位，然后他可以去问说或问老师或者是自己 Google 查资料说天文学家到底是怎么去量测星体的距离。那这背后跟一些他如果比如说中学或高就是国中高中生他们之后会学到一些三角函数这些课程做结合，然后或者是一些物理的课程去做结合。对，就是天文的我们去寻找天文去研究天文的背后它是需要一些数理跟物理的应用。对，了解。好，谢谢。那我们目前还没有其他的问题。那我想说如果会众如果之后还有问题的话呢，也可以到就是Gather 上，那易豪也会在这上面就是跟大家讨论问题。好，那目前由于时间关系，那我们这场议程就到这边结束。谢谢主持人。好，那感谢大家的参与，那会后呢。